你好像什么都懂啊。哼，相人之能本来就是我与生俱来的本领啊。哦，好，我们来试一下，看你能不能说对。哎呦哎哎呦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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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愧是沈铁章的儿子啊！你提我爹干什么？正面之事因我而死，我莫齿难忘。哎，何玉，今天又如何？平民为你卖命，少林和尚因你牺牲。你可以高高在上，哪知道老百姓的苦难？天下苍生的苦难，我这次看得一清二楚。那又怎么样？